金瓶梅。第一回，西门庆热结识弟兄，武二郎冷遇亲哥嫂。幽兔笑谈制作。诗曰：豪华去后行人绝，嚣争不响歌侯宴。雄剑无威光彩尘，宝琴零落金星灭。玉阶寂寞坠秋露，月照当时歌舞处。当时歌舞人不回，化为今日西陵灰。又诗曰：二八佳人体似酥，腰间仗剑斩渔夫。虽然不见人头落，暗里叫君骨髓枯。这一首诗是昔年大唐国时一个修真炼性的英雄，入圣超凡的豪杰，到后来位居子府，名列仙班，率领上八洞群仙，就拔四部洲陈虎一位仙长，姓吕名言，道号纯阳子祖师所作。单道世上人，营营逐逐，急急巴巴，跳不出七情六欲关头，打不破酒色财气圈子，到头来同归于尽，这甚要紧。虽是如此说，指这酒色财气四件中，唯有财色二者更为厉害，怎见得他的厉害？假如一个人到了那穷苦的田地，受尽无限凄凉，耐尽无端懊恼，晚来摸一摸米瓮，苦无隔宿之炊，早起看一看厨前，愧无半星烟火，妻子饥寒，一身冻馁，就是那粥饭尚且艰难，哪讨于前沽酒？更有一种可恨处，亲朋白眼，面目寒酸，便是凌云志气，分外消磨，怎能够与人争气？正是一朝马死，黄金尽，亲者如同陌路人。到的那有钱时节，挥金买笑，一掷巨万，私饮酒，真个琼浆玉液，不属那琥珀杯流，要斗气前可通神，果然是颐指气使。屈言的压挤哀肩，富士的吮拥势至，真所谓得势叠肩而来，失势吊臂而去。古今严冷恶态，莫有甚于此者。这两等人，岂不是受内财的厉害处？如今再说内色的厉害，请看如今世界，你说那坐怀不乱的柳下惠，闭门不纳的鲁男子，与那秉烛达旦的关云长，古今能有几人？至如三妻四妾买笑追欢的，又当别论。还有那一种好色的人，见了个妇女略有几分颜色，便百计千方偷寒送暖，一到了着手时节，只图那一瞬欢愉，也全不顾亲戚的名分，也不想朋友的交情。起初时不知用了多少烂钱，费了几遭酒食。正是三杯花作合，两盏色媒人。到后来情浓势露，甚而斗狠杀伤，性命不保，妻奴难顾，事业成灰。就如那时纪伦泼天豪富，为绿珠命丧凌雨，楚霸王气盖拔山，因虞姬头悬垓下。真所谓生我之门死我户，看得迫使忍不过。这样人岂不是受那色的厉害处？说便如此说，这财色二字从来只没有看得破的。若有那看得破的，便见得堆金积玉，是棺材内带不去的瓦砾泥沙，灌朽素红，是皮囊内装不尽的臭淤粪土，高堂广厦玉宇琼楼，是坟山上起不得的响堂，锦衣绣袄胡服貂裘，是骷髅上裹不了的败絮。即如那妖姬艳女献媚公颜，看得破的却如交锋阵上将军叱咤现威风，
朱唇皓齿，眼秀回眸，懂得来时便是阎罗殿前鬼判夜叉增恶态。罗袜一弯，金莲三寸，是砌坟时破土的敲锄，枕上绸缪，背中恩爱，是五殿下油锅中生活。只有那金刚经上两句说得好，他说道，如梦幻泡影，如电复如露，见得人生在世一件也少不得，到了那结束时一件也用不着。随着你举鼎荡舟的神力，到头来少不得骨软筋麻，由着你铜山筋骨的奢华，正好时却又要冰消雪散。假饶你闭月羞花的容貌，一到了垂眉落眼，人皆眼鼻而过之。比如你露甲随和的肌风，若遇着齿冷唇寒，无味如之何也已。倒不如削去六根清净，披上一领袈裟，参透了空色世界，打磨穿生灭机关，直超无上乘，不落是非科，道得个清闲自在，不像火坑中翻筋斗也。正是三寸气在千般用，一日无常万事休。说话的为何说此一段酒色财气的缘故？只为当时有一个人家，先前嫩地富贵，到后来煞甚凄凉，权谋数智，一毫也用不着，亲友兄弟一个也靠不着，想不过几年的荣华，倒做了许多的话吧。内中又有几个斗宠争强，迎奸卖俏的，起先好不妖娆妩媚，到后来也免不得失衡灯影，血染空房。正是善有善报，恶有恶报，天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话说大宋徽宗皇帝政和年间，山东省东平府清河县中有一个风流子弟，生得状貌魁梧，性情潇洒，饶有几贯家资，年纪二十六七。这人父姓西门，单会一个庆字。他父亲西门达原走川广贩药材，就在这清河县前开着一个大大的生药铺，现住着门面五间到底七进的房子，家中呼奴使婢，骡马成群，虽算不得十分富贵，却也是清河县中一个殷实的人家。只为这西门达员外夫妇去世的早，单生这个儿子却又百般爱惜，听其所为，所以这人不慎读书，终日闲游浪荡，一自父母亡后专一在外棉花素柳，惹草招风，学得些好拳棒，又会赌博，双陆象棋，抹牌倒字，无不通晓。结识的朋友也都是些帮闲磨嘴不守本分的人。第一个最香气的，姓应名伯爵，表字光侯，原是开绸缎铺应员外的第二个儿子，落了本钱，跌落下来，专在本司三院帮嫖贴食，因此人都起他一个魂名叫做应花子。又会一腿好气球，双陆棋子，渐渐接通。第二个姓谢，名西大，字子纯，乃清河卫千户官英喜子孙，自幼父母双亡，游手好闲，把钱程丢了，亦是帮闲琴儿，会一手好琵琶，自这两个与西门庆甚合得来。其余还有几个都是些破落户，没名气的，一个叫做祝时念，表字共成，一个叫做孙天化，表字伯修，绰号孙寡嘴，一个叫做吴典恩，乃是本县阴阳生，因是隔退，专一在县前与官吏保债，以此与西门庆往来。还有一个云参将的兄弟叫做云里守，字飞去，一个叫做常志杰，表字坚出，一个叫做卜志道，一个叫做白赖光，表字光汤。说这白赖光，众人中也有道他名字取得不好听的，他却自己解说道，不然我也改了，只为当初取名的时节，原是一个门管先生，说我姓白，当初有一个什么故事，
是白鱼跃入武王州。又说有两句书是周有大赖，鱼汤有光，取这个意思，所以表字就叫做光汤。我因他有这段故事，也便不改了。说这一干共十数人，见西门庆手里有钱，又撒慢肯使，所以都乱搓哄着他耍钱饮酒，调赌其行。正是把盏衔杯，意气深，兄兄弟弟亦和亲，一朝平地风波起，此际相交才见心。说话的这等一个人家，生出这等一个不孝的儿子，又搭了这等一般无益有损的朋友，随你怎地豪富也要穷了，还有甚长进的日子。却有一个缘故，只为这西门庆生来秉性刚强，做事机身诡谲，又犯官吏债，就是那朝中高杨佟蔡四大奸臣，他也有门路与他浸润，所以专在县里管些公事，与人把脚说是过钱，因此满县人都惧怕他。因他排行第一，人都叫他是西门大官人。这西门大官人先头浑家陈氏早逝，身边只生的一个女儿叫做西门大姐，就许与东京800,000禁军杨提督的亲家陈洪的儿子陈静继为氏，尚未过门。只为亡了浑家，无人管理家务，新晋又娶了本县清河左卫吴千户之女田房为继室。这吴氏年纪25、26，是8月15生的，小名叫做月姐，后来嫁到西门庆家，都顺口叫她月娘。却说这月娘秉性贤能，夫主面上百依百随，房中也有3-4个丫鬟妇女，都是西门庆收用过的，又常与勾栏内李娇儿打热，也娶在家里做了第二房娘子。南街又站着柯子卓二姐，名卓的，包了些时，也娶来家做了第三房。只为卓二姐身子受怯，时常3病4痛，她却又去飘风戏月，调弄人家妇女。正是东家歌笑醉红颜，又向西林开黛宴，几日碧桃花下卧，牡丹开处总堪怜。话说西门庆一日在家闲坐，对吴月娘说道，如今是9月25日了，初月初三日却是我兄弟们的会期，到那日也少不得要整两席齐整的酒席，叫两个唱的姐儿，自嫩在咱家与兄弟们好生玩耍一日，你与我料理料理。吴月娘便道，你也便别要说起这干人，那一个是那有良心和行货，无过每日来勾使的游魂壮士。我看你自搭了这起人，几时曾有个家里？现今卓二姐自嫩不好，我劝你把那酒也少要吃了。西门庆道，你别的话倒也中听，今日这些说话我却有些不耐烦听他。依你说，这些兄弟们没有好人，使着他没有一个不依顺的，做事又十分停当，就是那谢子纯这个人也不失为个伶俐能事的好人，咱如今是这等计较吧，只管嫩会来会去，终不着个切实，咱不如到了会期都结拜了兄弟吧，明日也有个靠棒些。吴月娘接过来道，结拜兄弟也好，只怕后日还是别个靠你的多礼，若要你去靠人提傀儡而上戏场，还少一口气儿哩。西门庆笑道，自嫩常把人靠得着，却不更好了，咱只等应二哥来与他说这话吧。正说着话，只见一个小厮儿，生得眉清目秀，伶俐乖觉，原是西门庆贴身服侍的，唤名戴安儿，走到面前来说，
应二叔和谢大叔在外见爹说话里。西门庆道：“我正说他，他却两个就来了。”一面走到厅上来，只见应伯爵头上戴一顶新盔的旋螺帽，身上穿一件半新不旧的天青夹皱纱褶子，脚下丝鞋净袜，坐在上首，下首坐的便是姓谢的谢希大。见西门庆出来，一齐立起身来，边忙作揖道：“哥在家，连日少看。”西门庆让他坐下，一面换茶来吃，说道：“你们好人儿，这几日我心里不耐烦，不出来走跳，你们通不来傍个影。”伯爵向西大道：“何如？”我说哥哥要说理。因对西门庆道：“哥，你怪的是，连咱自也不知道成日忙些什么，自咱们这两只脚还赶不上一张嘴里。”西门庆因问道：“你这两日在哪里来？”伯爵道：“昨日在院中李家瞧了个孩子儿，就是哥这边二嫂子的侄女儿，桂清的妹子，叫做桂姐儿。几时而不见她，就出落得好不标致了。到明日成人的时候，还不知怎地样好礼。昨日他妈再三向我说，二爹千万寻个好子弟疏笼他，敢怕明日还是哥的祸里。”西门庆道：“有这等事，等咱空闲了去瞧瞧。”谢希大接过来道：“哥不信，为的生得十分颜色。”西门庆道：“昨日便在他家，前几日却在那里去来。”伯爵道：“便是前日不知道兄弟死了，咱在他家帮着乱了几日，发送他出门。他嫂子再三向我说，叫我拜上哥，成哥这里送了香储店里去，因他没有宽转地方，晚夕又没甚好酒席，不好请哥坐的，甚是过不意去。”西门庆道：“便是我闻得他不好的没多日子，就这等死了。我前日成他送我一把真金穿纱儿，我正要拿甚答谢答谢，不想他又做了故人。”谢希大便叹了一口气道：“咱会中兄弟十人，却又少他一个了。”因向伯爵说：“初月初三日又是会期，咱没少不得又要烦大官人这里破费，兄弟们玩耍一日里。”西门庆便道：“正是，我刚才正对房下说来，咱兄弟们似这等会来会去，无过只是吃酒玩耍，不着一个切实，倒不如寻一个寺院里写上一个书头，结拜做了兄弟，到后日彼此扶持，有个傍靠。到那日咱少不得要破些银子买办三生，众兄弟也便随多少各出些分资。不是我苛派你们，这结拜的事，个人出些也见些情分。”伯爵连忙道：“哥说的是，婆儿烧香当不得老子念佛，各自要尽自的心。只是俺众人们老鼠尾巴生疮儿，有农也不多。”西门庆笑道：“怪狗才，谁要你多来，你说这话。”谢希大道：“接拜须得十个方好，如今不知道兄弟没了，却叫谁补？”西门庆沉吟了一回，说道：“咱这间碧花二哥原是花太监侄儿，手里肯使一股烂钱，常在院中走动。他家后边院子与咱家只隔着一层壁儿，与我甚说得来，咱不如叫小厮邀他邀去。”英伯爵拍着手道：“敢就是在院中包着无银儿的花子虚吗？”西门庆道：“正是他。”伯爵笑道：“哥，快叫那个大官邀他去，与他往来了，咱到日后敢又有一个酒碗。”西门庆笑道：“傻花子，你敢害馋老皮里，说着的是吃。”大家笑了一回。西门庆玄叫过戴阿儿来说：“你到见碧花家去，对你花二爹说如此这般，俺爹到了初月初三日要结拜十兄弟，敢叫我请二爹上会礼，看他怎地说，你就来回我话。你二爹若不在家，就对他二娘说罢。”戴阿儿应诺去了。
伯爵便道：“到那日还在哥这里是，还在寺院里好。”西大道：“咱这里无过只两个寺院，僧家便是永福寺，道家便是玉皇庙，这两个去处随分那里去罢。”西门庆道：“这结拜的事不是僧家管的，那寺里和尚我又不熟，倒不如玉皇庙吴道观与我相熟，他那里又宽窄又幽静。”伯爵接过来道：“哥说的是，敢是永福寺和尚道和谢家嫂子相好，故要见与他去的。”西大笑骂道：“老花子，一件正事说说就放出屁来了。”正说笑间，只见带阿儿转来了，因对西门庆说道：“他二爹不在家，俺对他二娘说来。”二娘听了好不欢喜，说道：“既是你西门爹携带你二爹做兄弟，哪有个不来的，等来家我与他说，至期已定撺掇他来，多拜上爹。”又与了小的两件茶事来了。西门庆对阴谢二人道：“自这花二哥倒好个伶俐标致娘子儿。”说毕又拿一盏茶吃了。二人一起起身道：“哥别了吧，咱好去通知众兄弟，就他分字来。哥这里先去与吴道官说声。”西门庆道：“我知道了，我也不留你吧。”于是一齐送出大门来。英伯爵走了几步回转来道：“那日可要叫唱的。”西门庆道：“这也罢了，弟兄们说说笑笑倒有趣些。”说毕伯爵举手和西大一路去了。话休饶舌，年只过了四五日，却是十月初一日。西门庆早起，刚在月娘房里坐的，只见一个才留头的小厮儿，手里拿着个描金退光拜匣，走将进来，向西门庆磕了一个头，立起来站在旁边说道：“俺是花家，俺爹多拜上西门爹。那日西门爹这边叫大官请俺爹去，俺爹有失出门了，不曾当面领教的。文的爹这边是初三日上会，俺爹特使小的先送这些分资来，说爹这边胡乱先用着，等明日爹这里用过多少派开，该俺爹多少，再不过来便了。”西门庆拿起封袋一看，签上写着分资一两，便道：“多了，不消补的，到后日叫爹莫往那去，起早就要同众爹上庙去。”那小厮儿应道：“小的知道。”刚待转身，被吴月娘唤住，叫大丫头玉箫在石螺里捡了两件蒸酥果馅儿与他。因说道：“这是与你当茶的，你到家拜上你家娘，你说西门大娘说迟几日还要请娘过去做半日而礼。”那小厮接了，又磕了一个头应着去了。西门庆才打发花家小厮出门，只见英伯爵家英宝家着个拜匣，带阿儿引他进来见了，磕了头说道：“俺爹揪了众爹们分资，叫小的送来，爹请收了。”西门庆取出来看，共总八封，也不拆看，都交与月娘道：“你收了，到明日上庙好凑着买东西。”说毕打发应宝去了，立起身到那边看着二姐。刚走到坐下，只见玉箫走来说道：“娘请爹说话哩。”西门庆道：“怎地起先不说来？”随即又到上房，看见月娘摊着些纸包在面前，指着笑道：“你看这些分子，只有英二的是一钱二分八成银子，其余也有三分的，也有五分的，都是些红的黄的，倒像金子一般。咱家也曾没见这银子来，收他的也污个名，不如略还他罢。”西门庆道：“你也耐烦，丢着罢，咱多的也包补，在乎这些。”说着一直往前去了。
到了次日初二日，西门庆称出四两银子，叫家人来兴儿买了一口猪，一口羊，五六坛金华酒和香烛纸扎鸡鸭按酒之物，又封了五钱银子，宣叫了大家人来宝和戴安儿、来兴三个送到玉皇庙去，对你吴师父说，俺爹明日结拜兄弟，要劳师父作纸书词，晚夕就在师父这里散福，凡师父与俺爹预备预备，俺爹明早便来。只见戴安儿去了一会，来回说已送去了，吴师父说知道了。须臾过了初二，次日初三早，西门庆起来梳洗毕，叫戴安儿，你去请花二爹到咱这里吃早饭，一同好上庙去。一发到应二叔家，叫他催催众人。戴安应诺去，刚请花子虚到来，只见应伯爵和一班兄弟也来了，却正是前头所说的这几个人。为头的便是英伯爵、谢希大、孙天化、祝念石、吴典恩、云里守、常志杰、白赖光，连西门庆、花子虚共成十个。进门来一齐罗卷做了一个揖。伯爵道，咱时候好去了。西门庆道，也等吃了早饭着，便叫拿茶来，一面叫看菜。须臾吃毕早饭，西门庆换了一身衣服，打选衣帽光鲜，一齐径往玉皇庙来。不到数里之遥，早望见那座庙门造得甚是雄峻，但见殿宇嵯峨，宫墙高耸，正面前起着一座墙门八字，一带都粉赭色红泥，近里边列着三条甬道穿纹，四方都砌水痕白石，正殿上金碧辉煌，两廊下檐阿俊俏，三清圣祖庄严宝相列中央，太上老君被以青牛居后殿。进入第二重殿后，转过一重侧门，却是无道观的道院。进的门来，两下都是些瑶草奇花、苍松翠竹。西门庆抬头一看，只见两边门楹上贴着一副对联道，洞府无穷岁月，胡天别有乾坤。上面三间场厅却是无道观朝夕做做功课的所在，当日铺设甚是齐整，上面挂的是昊天精阙玉皇上帝，两边列着的紫府星官，侧手挂着便是马、赵、温、关四大元帅。当下吴道官却又在经堂外躬身迎接。西门庆一起人进入里边，献茶已罢，众人都起身四围观看。白赖光携着常志杰手儿从左边看将过来，一到马元帅面前，见这元帅威风凛凛，相貌堂堂，面上画着三只眼睛，便叫常志杰道，哥，这却是怎地说？如今世界开只眼闭只眼而变好，还惊得多出只眼睛看人破绽里。英伯爵听见走过来道，呆兄弟，他多只眼儿看你倒不好吗？众人笑了。常志杰便指着下手温元帅道，二哥，这个通身蓝的却也古怪，敢怕是卢杞的祖宗。伯爵笑着猛叫道，吴先生你过来，我与你说个笑话。那吴道官真个走过来听他。伯爵道，一个道家死去见了阎王，阎王问道，你是什么人？道者说，是道士。阎王叫判官查他，果系道士，且无罪孽，这等放他还魂。只见道士转来，路上遇着一个染房中的博士，原认得的。那博士问道，师父怎生的转来？道者说，我是道士，所以放我转来。那博士记了，见阎王时也说是道士。那阎王叫查他身上，只见伸出两只手来是蓝的，问其何故。那博士打着宣科的声音道，曾与温元帅骚包。说的众人大笑，一面又转过右手来，见下手供着个红脸的却是关帝。
上手又是一个黑面的是赵元谭元帅，身边画着一个大老虎。白赖光指着道：“哥，你看这老虎难道是吃素的，随着人不妨事吗？”伯爵笑道：“你不知，这老虎是他一个亲随的伴当而已。”谢希大厅的走过来，伸出舌头道：“这等一个伴当随着我，一刻也成不得。我不怕他要吃我吗？”伯爵笑着向西门庆道：“这等亏他怎地过来？”西门庆道：“却怎地说？”伯爵道：“子纯一个要吃他的伴当随不得，似我们这等七八个要吃你的随你，却不吓死了你罢了。”说着一齐正大笑时，吴道官走过来说道：“官人们讲这老虎只俺这清河县，这两日好不受这老虎的亏，往来的人也不知吃了多少，就是猎户也害死了十来人。”西门庆问道：“是怎地来？”吴道官道：“官人们还不知道，不然我也不晓得，只因日前一个小徒到沧州横海郡柴大官人那里去化些钱粮，整整住了五七日才得过来。俺这清河县进着沧州路上有一条景阳冈，冈上新进出了一个吊睛白额老虎，时常出来吃人，客商过往好生难走，必须要成群结伙而过。如今县里献出这五十两赏钱，要拿它白拿不得，可怜这些猎户不知吃了多少线棒里。”白赖光跳起来道：“咱今日结拜了，明日就去拿它，也得些银子使。”西门庆道：“你性命不值钱吗？”白赖光笑道：“有了银子要性命怎地？”众人齐笑起来。应伯爵道：“我再说个笑话你们听，一个人被虎衔了，他儿子要救他，拿刀去杀那虎。这人在虎口里叫道：‘儿子，你省可儿的砍，怕砍坏了虎皮。’”说着众人哈哈大笑。只见吴道官打点声里停当来说道：“官人们烧纸吧。”一面取出书纸来说：“书已写了，只是哪位居长，哪位居次排列了，好等小道书写尊会。”众人一齐道：“这自然是西门大官人居长。”西门庆道：“这还是序齿，应二哥大如我，是应二哥居长。”伯爵伸着舌头道：“爷可不折杀小人罢了，如今年时只好续些才是，哪里好续齿？若续齿，这还有大如我的理。且是我做大哥有两件不妥，第一，不如大官人有威有德，众兄弟都服你；第二，我原叫做应二哥，如今居长却又要叫应大哥，倘或有两个人来，一个叫应二哥，一个叫应大哥，我还是应应二哥，应应大哥呢？”西门庆笑道：“你这走断肠子的，单有这些闲说的。”谢希大道：“哥休推了。”西门庆再三谦让，被花子虚、英伯爵等一干人逼勒不过，只得做了大哥。第二便是应伯爵，第三谢希大，第四让花子虚有钱做了四哥，其余挨次排列。吴道官写完书纸，于是点起香烛，众人依次排列。吴道官伸开书纸朗声读道：“为大宋国山东东平府清河县信使西门庆、应伯爵、谢希大、花子虚、孙天化、祝念石、云里守、吴典恩、常志杰、白赖光等，是日牧首焚香请旨。福为桃园义众，众心仰慕而感效其风，管抱情深，个性追为而欲同其志，况四海皆可兄弟，其异性不如骨肉。是以捐金正和年月日，迎备诸阳生礼，鸾玉金姿，瑞寇斋坛，虔诚请祷，
拜头号天金阙玉皇上帝，五方值日宫曹，本县城隍设令，过往一切神之仗此真香，普同见察。福念庆等生虽异日，死忌同时，其盟言之永固，安乐与共，颠沛相扶，思缔结以长心。必富贵常念贫穷，乃始终有所依倚。秦共日亡以月来，亦若天高而地厚。福愿自盟以后，相好无由，更其人人增有永之年，户户庆无疆之福。凡在时中，全刀复辟，谨书。政和年月日文书。吴道官独辟，众人拜神已罢，依次又在神前交拜了八拜，然后送神焚化前纸，收下府里去。不一时，吴道官又早叫人把猪羊卸开，基于果品之类整理停当，俱是大碗大盘摆下两桌，西门庆居于首席，其余依次而坐，吴道官侧席相陪。须臾酒过数巡，众人猜没行令，耍笑哄堂，不必细说。正是才见扶桑日出，又看西域闲山，最后欠人扶去，树梢新月弯弯。饮酒热闹间，只见带安儿来赴西门庆耳边说道，娘叫小的接爹来了，说三娘今日发婚礼，请爹早些家去。西门庆随即立起来说道，不是我摇席破座，委得我第三个小妾十分病重，咱先去休。只见花子虚道，咱与哥同路，咱两个一搭去吧。伯爵道，你两个财主的都去了，丢下俺们怎地？花二哥，你再坐回去。西门庆道，他家无人，俺两个一搭里去的是，省和他嫂子疑心。戴安儿道，小的来时，二娘也叫天福儿备马来了。只见一个小厮走近前，向子虚道，马在这里，娘请爹家去礼。于是二人一起起身向吴道官致谢打搅，与伯爵等举手道，你们自在耍耍，我们去也。说着出门上马去了，单留下这几个脚倒泰山不屑土的在庙流连痛饮不提。却表西门庆到家，与花子虚别了进来，问吴月娘，卓二姐怎地发昏来。月娘道，我说一个病人在家，恐怕你搭了这几人又缠到那里去了，故此叫戴安儿嫩的说，只是一日日觉得重来，你也要在家看他的事。西门庆听了，往那边去看，连日在家守着不提。却说光阴过隙，又早是十月初十外了。一日西门庆正时小厮请太医诊视卓二姐病症，刚走到厅上，只见应伯爵笑嘻嘻走将进来。西门庆与他做了揖，让他坐了。伯爵道，哥嫂子病体如何？西门庆道，多分有些不起劲，不知怎地好。因问，你们前日多咱十分才散。伯爵道，成吴道官再三苦留，散时也有二更多天气，咱醉的要不得，倒是哥早早来家的便一些。西门庆因问道，你吃了饭不曾？伯爵不好说不曾吃，因说道，哥你是菜。西门庆道，你敢是吃了？伯爵掩口道，这等猜不着。西门庆笑道，怪狗才，不吃便说不曾吃，有这等张志的。一面叫小厮看饭来，咱与二叔吃。伯爵笑道，不然咱也吃了来了，咱听得一件稀罕的事儿，来与哥说，要同哥去瞧瞧。西门庆道，什么稀罕的？伯爵道，就是前日吴道官所说的景阳冈上那只大虫，昨日被一个人一顿拳头打死了。西门庆道，你又来胡说了，咱不信。伯爵道，哥
说也不信，你听着，等我细说。于是手舞足蹈说道，这个人有名有姓，姓武明松，排行第二。先前怎地避难在柴大官人庄上，后来怎地害起病来，病好了又怎地要去寻他哥哥过这井阳冈来，怎地遇了这虎，怎地怎地被他一顿拳脚打死了。一五一十说来，就像是亲见的一般，又像这只猛虎是他打的一般。说毕，西门庆摇着头而道，既嫩的，咱与你吃了饭同去看来。伯爵道，哥不吃罢，怕误过了，咱们倒不如大街上酒楼上去坐吧。只见来星儿来放桌，西门庆道，对你娘说，叫别要看饭了，拿衣服来我穿。须臾换了衣服，与伯爵手拉着手儿同步出来，路上撞着谢希大，笑道，哥们敢是来看打虎的吗？西门庆道，正是。谢希大道，大街上好挨挤不开里。于是一同到临街一个大酒楼上坐下，不一时，只听得锣鸣鼓响，众人都一齐瞧看，只见一对对鹰枪的猎户摆将过来，后面便是那打死的老虎，好像锦布袋一般，四个人还抬不动。幕后一匹大白马上坐着一个壮士，就是那打虎的这个人。西门庆看了，咬着指头道，你说这等一个人，若没有千百斤水牛般气力，怎能够动他一动儿？这里三个儿饮酒平品，按下不提，单表迎来的这个壮士怎生模样？但见雄躯凛凛，七尺以上身材，阔面棱棱，二十四五年纪，双目直竖，远望处犹如两点明星，两手握来，进去时好似一双铁对，脚尖飞起，深山虎豹失惊魂，拳手落石，穷骨熊皮皆丧破，头戴着一顶万字头巾，上簪两朵银花，身穿着一领血腥纳袄，披着一方红锦。这人不是别人，就是应伯爵所说阳谷县的武二郎，只为要来寻他哥子，不意中打死了这个猛虎，被知县迎请将来。众人看着他迎入县里。却说这时正值知县升堂，武松下马进去，扛着大虫在厅前。知县看了武松这般模样，心中自忖道，不嫩地怎打的这个猛虎，便唤武松上厅。参见毕，将打虎首尾诉说一遍，两边官吏都吓呆了。知县在厅上赐了三杯酒，将库中众土户出纳的赏钱五十两赐予武松。武松禀道，小人托赖相公福音，偶然侥幸打死了这个大虫，非小人之能，如何感受这些赏赐？众猎户因这畜生受了相公许多责罚，何不就把赏给散与众人，也显得相公恩典。知县道，既是如此，任从壮士处分。武松就把这五十两赏钱在厅上散与众猎户付去了。知县见他仁德忠厚，又是一条好汉，有心要抬举他，便道，你虽是阳谷县人士，与我这清河县只在咫尺，我今日就参你在我县里做个巡捕的都头，专在河东水西擒拿贼道，你意下如何？武松跪谢道，若蒙恩相抬举，小人终身受赐。知县随即换押司立了文案，当日便参武松做了巡捕都头。众里长大户都来与武松做贺庆喜，连连吃了数日酒，正要回阳谷县去抓寻哥哥，不料又在清河县做了都头，却也欢喜。那时传的东平一府两县皆知武松之名。正是壮士英雄意略方，挺身直上景阳冈，醉来打死山中虎，自此声名播四方。
却说武松一日在街上闲行，只听背后一个人叫道：兄弟，知县相公抬举你做了巡捕都头，怎不看顾我？武松回头见了这人，不觉得心从额角眉边出，喜逐欢容笑口开。这人不是别人，却是武松日常间要去寻他的嫡亲哥哥武大。却说武大自从兄弟分别之后，因时遭饥馑，搬移在清河县子时街吝房居住。人见他为人懦弱，模样伟锐，起了他个魂名叫做三寸钉古树皮。俗语言其身上粗糙，头脸窄狭故也，只因他这般软弱朴实，多欺无也，这也不在话下。且说武大无甚生意，终日挑担子出去街上卖炊饼度日，不幸把魂家顾了，丢下个女孩，年方12岁，名唤莹儿，爷儿两个过活。那消半年光景，又消折了资本，一在大街坊张大户家临街房居住。张宅家下人见他本分，常看顾他，照顾他，依旧卖些炊饼。闲时在铺中坐地，武大无不奉承。因此张宅家下人个个都欢喜，在大户面前一力与他说方便。因此大户连房钱也不问武大要。却说这张大户有万贯家财，百间房屋，年约60之上，身边寸男尺女皆无。妈妈于是主家严厉，房中并无清秀使女。只因大户时常拍胸叹气道：我许大年纪又无儿女，虽有几贯家财，终何大用？妈妈道：既然如此说，我叫媒人替你买两个使女，早晚习学弹唱，服侍你便了。大户听了大喜，谢了妈妈。过了几时，妈妈果然叫媒人来，与大户买了两个使女，一个叫做潘金莲，一个唤作白玉莲。玉莲年方28，月户人家出身，生得白净小巧。这潘金莲却是南门外潘财的女儿，排行6姐。因她自幼生得有些姿色，缠得一双好小脚，所以就叫金莲。她父亲死了，做娘的度日不过，从9岁卖在王昭宣府里，习学弹唱，闲常又教她读书写字。她本性机变伶俐，不过12、13就会描眉画眼，傅粉施朱，品竹弹丝，女工针指，知书识字，书一个禅记儿，这一件扣身衫子，做章做制，乔模乔样。到15岁的时节，王昭宣死了，潘妈妈征将出来，30两银子转卖于张大户家，与玉莲同时进门。大户教他习学弹唱，金莲原自会的，甚是省力。金莲学琵琶，玉莲学筝，这两个同房歇卧。主家婆于是初时甚是抬举二人，与他金银首饰装束身子。后日不料白玉莲死了，只落下金莲一人，长成18岁，出落的脸衬桃花，眉弯心月。张大户每要收他，只爱主家婆厉害，不得到手。一日主家婆临家复习不在，大户暗把金莲换至房中，遂收用了。正是莫亚天台相见晚，刘郎还是老刘郎。大户自从收用金莲之后，不觉身上添了4、5件病症。端的哪5件？第一腰变天疼，第二眼变天泪，第三耳变天聋，第四鼻变天涕，第5尿变天滴。自有了这几件病后，主家婆颇知其事，与大户嚷骂了数日，将金莲百般苦打。大户知道不容，却赌气倒赔了房联，要寻嫁的一个相应的人家。大户家下人都说武大忠厚，见无妻小，又住着宅内房，堪可与他。这大户早晚还要看去此女，因此不要武大一文钱，白白的嫁与他为妻。
这武大自从娶了金莲，大户甚是看顾他。若武大没本钱做炊饼，大户私与他银两。武大若挑担而出去，大户后无人，便学入房中与金莲私会。武大虽一时撞见，原是他的行货，不敢声言。朝来暮往，也有多时。忽一日，大户得患阴寒病征，呜呼死了。主家婆察知其事，怒令家童将金莲、武大时时赶出。武大故此遂寻了子时街西王皇亲房子，立内外两间居住，依旧卖炊饼。原来这金莲自嫁武大，见他一位老实，人物猥琐，甚是增贤，常与他和气，抱怨大户：普天世界断生了男子，何故将我嫁与这样个货？每日牵着不走，打着倒退的，只是一味吃酒，这紧处却是追拔也不动。奴端的那是里悔气，却嫁了他，是好苦也。常无人处，唱个山坡羊为证。想当初，因缘错配，奴把你当男儿汉看去。不是奴自己夸奖，他乌鸦怎配鸾凤对？奴真金子埋在土里，他是块高浩铜，怎与俺金色比？他本是块顽石，有甚福抱着我羊脂玉体？好似粪土上长出灵芝，奈何随他怎样，到底奴心不美。听之，奴是块金砖，怎比泥土鸡？看官听说，但凡世上妇女，若自己有几分颜色，锁柄伶俐，配个好男子便罢了，若是武大这般，虽好杀，也未免有几分增贤。自古佳人才子相配着的少，买金偏撞不着卖金的。武大每日自挑担儿出去卖炊饼，到晚方归。那妇人每日打发武大出门，只在帘子下嗑瓜子儿，一竟把那一对小金莲顾露出来，勾引浮浪子弟，日逐在门前弹胡博词，撒谜语，叫唱，一块好羊肉如何落在狗嘴里？尤四华的言语无般不说出来。因此武大在子时街又住不牢，要往别处搬移，与老婆商议。妇人道：贼混沌不小事的，你令人家房住，浅房浅屋，可知有小人罗造？不如添几两银子，看相应的点上他两间住，却也气概些，免受人欺侮。武大道：我哪里有钱点房？妇人道：呸，着材料，你是个男子汉，倒百步不开，常教老娘受气。没有银子，把我的差书凑办了去，有何难处？过后有了再治不迟。武大听老婆这般说，当下凑了十数两银子，点得县门前楼上下两层四间房屋居住。第二层是楼，两个小小院落，甚是干净。武大自从搬到县西街上来，照旧卖炊饼过活，不想这日撞见自己嫡亲兄弟。当日兄弟相见，心中大喜，一面邀请到家中，让至楼上坐，房里唤出金莲来与武松相见。因说道：前日景阳冈上打死大虫的便是你的小叔，金心冲了都头，是我一母同胞兄弟。那妇人插手向前便道：叔叔万福。武松施礼倒身下拜。妇人扶住武松道：叔叔请起，折杀奴家。武松道：嫂嫂受礼。两个相让了一回，都平磕了头起来。少请，小女迎儿拿茶，二人吃了。武松见妇人十分妖娆，只把头来低着。不多时，武大安排酒饭款待武松。说话中间，武大下楼买酒菜去了，丢下妇人
独自在楼上陪武松坐地，看了武松身材凛凛，相貌堂堂，又想他打死了那大虫，毕竟有千百斤气力，口中不说，心下思量道：一母所生的兄弟，怎生我家那身不满尺的丁树，三分似人七分似鬼，奴那势力遭瘟撞着他来，如今看起武松这般人撞见，何不叫他搬来我家住，想这段姻缘却在这里了。于是一面堆下笑来，问道：叔叔，你如今在哪里居住？每日饭食谁人整理？武松道：武二新充了都头，逐日答应上司，别处住不方便，胡乱在县前寻了个下处，每日拨两个土兵服侍做饭。妇人道：叔叔何不搬来家里住，省得在县前土兵服侍做饭阿杂，一家里住，早晚要些汤水吃食，也方便些，就是奴家亲自安排与叔叔吃，也干净。武松道：深谢嫂嫂。妇人又道：莫不别处有婶婶，可请来私会。武松道：武二并不曾婚娶。妇人道：叔叔青春多少？武松道：虚度28岁。妇人道：原来叔叔倒长奴3岁。叔叔今番从哪里来？武松道：在沧州住了1年有余，只想哥哥在旧房居住，不到宜在这里。妇人道：一言难尽，自从嫁的你哥哥吃他推善了，被人欺负，才到这里来。若是叔叔这般雄壮，谁敢道个不字？武松道：家兄从来本分，不似武松撒泼。妇人笑道：怎地颠倒说？常言人无刚强，安身不长，奴家平生性快，看不上那三打不回头四打和身转的。武松道：家兄不惹祸，免得嫂嫂忧心。二人在楼上一地一句地说：有诗为证，叔嫂平宗得偶逢，娇娆偏成秀仪容，私心变欲成欢会，暗把邪言吊武松。话说金莲陪着武松正在楼上说话未了，只见武大买了些肉菜果饼归家，放在厨，走上楼来叫道：大嫂，你且下来择个。那妇人应道：你看那不小事的，叔叔在此无人陪侍，却教我撇了下去。武松道：嫂嫂请方便。妇人道：何不去监壁请王干娘来安排，只是这般不见便。武大便自去央了监壁王婆来安排，端正都拿上楼来，摆在桌子上，无非是些鱼肉果菜点心之类，随即烫酒上来。武大叫妇人做了主位，武松对席，武大打横，三人坐下，把酒来斟，武大筛酒在个人面前。那妇人拿起酒来道：叔叔休怪，没甚管待，请杯水酒。武松道：感谢嫂嫂，休这般说。武大只顾上下筛酒，那妇人笑容可掬，满口而叫：叔叔，怎地肉果儿也不捡一柱儿，捡好的地将过来。武松是个直性的汉子，只把做亲嫂嫂相待，谁知这妇人是个使女出身，惯会小意儿，亦不想这妇人一片引人心。那妇人陪武松吃了几杯酒，一双眼只看着武松的身上，武松吃他看不过，只得倒低了头，吃了一些酒拦了，便起身。武大道：二哥没事，再吃几杯去。武松道：生寿，我再来望哥哥嫂嫂吧。都送下楼来，出的门外，妇人便道：叔叔是必上心搬来家里住，若是不搬来，俺两口也吃别人笑话，亲兄弟难比别人，与我们争口气也是好处。武松道：既是嫂嫂厚意，今晚有行李便取来。
妇人道：“奴这里等候礼。”正是：“满前野意，无人时，几点碧桃春自开。”《金瓶梅》第一回：西门庆热结十弟兄，武二郎冷遇亲哥嫂。 YouTube 笑谈，感谢您的观赏。